वीडियो का एंड तक देखना ना भूलें।理想型泡面伴侣挑战，淀粉肠。喂，上！你看这不好吃？哎，没落没落。哎，不是我。你偷抢耶！有啊，我跑了，跑了2个鱼啊。哦。对，哎，一个肥皂吗？玉子烧。感觉不好吃啊。特别好吃。这个你们来了，真的，我放的话我根本跑不过你们。好吃。好。哇。炸乳猪。炸鸡。哇塞！吃泡面一定要的。When people call you extra, just look them in their face and say, 这也犯规了吧？喂！哇塞，超哇！我配这个汤，哇！哎呀，哇！